楠楠在这儿。老板想吃烤鳗鱼。烤鳗鱼啊！哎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哇，怎么这么大？我的妈的，我怎么这么多啊？买1条就行了，买3条。我不知道老板买了。呀，这怎么？还有人吗？他有，好像我也不知道。你试试。那我咋干啥呀？我不知道要不要，你搞筷子看看他要不要。我喊张阿姨看看他什么反应。张阿姨，你过来看。啊！你过来看，你过来看。哦，什么东西啊？来，给我个勺子。他嘴估计没这么大吧？他咬。这怎么搞哎？感觉像这怎么搞呢？感觉像蛇一样。要么先给他摔死啊！这能摔死吗？那像蛇一样的，怎么搞？哦，有些东西只能吃不能看，真的。这玩意怎么搞？好，那你放水，你放水吃。不是，我们一会儿还要出去买那个，你不是说厨房东西需要收纳吗？那咋搞啊？那这样，先放在这儿，他会不会跑啊？不会吧？这么高，他出。有人把他带个夹子闷死他。那不行，站在上闷死，他没有可能要放血。拿个夹子给他夹起来再说，都滑了夹不起来的。试一下。这夹子我不要了。哎呦！是滑的，大哥。肯定是滑的吧？太大了，我的天哪，都吓死人了！这老板也太会买了。哇！可以。你看3条，你都拿出来，我看哪条大。好，很多吧？哎呦，4条啊？3个吧？4个？4个还是3个？4个。1、2、3、4个脑袋。快查一下咋杀？滑，关键它滑咋搞？查一下看怎么搞。一刀把头剁了。鳗鱼要放血，不然可能心。好，来放血，来上。给2块钱。对不起，是我的错啊！阿弥陀佛。哇！可以了啊。难道这还要钉着？有没有钉子啊？不用钉吧？不是，我要破它滑。现在破，我们还要出去呢，让它放一会儿。先放回血吧。那先放血了。好，走，外面好冷吧？走，我要穿个衣服。走吧，吴叶子。反正就烤鳗鱼，我发群里啊。发我看是咋做的。对，做一下，再吃。下面还暖是吧？夏天在这下面热，冬天在这下面暖。是的。哦，哎，这看着确实有食欲哦，看着好吃哦。哇，它还有这样的，还有这样整条的，你看。它是先烤了，然后再塞到酱料里面去了，还有它泡。泡再烤。直接4条搞起来这么长。对。然后到时候直接搞剪刀剪一下。上车，买大签子，买长签子。上。推车，走吧。哇，你看这里像厂房，挺大的啊。这里面像家一样的。哎，这不就是一个家吗？对呗，它展示呗。能坐吗？这上面能坐吧？它这个你看都有印子，肯定是做过的吧？有点那个，它中间的这个不行啊，中间的那个木板应该。这个泥呀有弹簧，这蛮好的，蛮好。你看这真的有弹簧，你看啊，这就适合人家那种一个人居住的那种小家，比较温馨。你看所有东西都有，你看齐全了。这是不是就是人在这里住啊？这人家有行李箱的。怎么可能？这人家搭的场景吧？人家还是衣服搭的场景，对，搭场景。看看我走去别的地方看。哎，这红烧肉，薇姐，红烧肉，是吧？哎呦，笑死了！哎，好多厨具，薇姐，你看要不要厨房厨具？其他东西不好看，对，不好看。完了，我怎么感觉他这东西都不好看？可能就是比较实在。是啊，这啥东西？这应该是调料碗，也不好看哦。这个是放什么的？哪一个？他放这不好看，不知道放啥的。他放啥的我都不把它带回家。这放啥的都不好看。对，放啥的都不把它带回家。走，来看看厨房调味料什么的收纳看看。这个罐子我们可以多买几个回去的，放红豆什么的，你们放调料什么的，放绿豆你看。这种好一点，大的小的放绿豆，放米，4大4小够不够啊？5大5小。家里装糯米、红豆、紫米，还有花生，这是桂圆、红枣。哎呀，那多了去了。好多，那算了，多拿几个。8个够不够啊？10个。
够了吧？拿10个，拿10个。对，免得后面想要用，放那多着没事。好了，就这样，走，这里上，付款在几楼？应该是在上面我们来的那楼。妈，从衣柜上面进去啊！来上衣柜，进衣柜。这设计的男士衣柜啊！好，我们3个搬到衣柜了。我们在这里睡觉吧。从衣柜进去。哎呀，还好这车够装。出去了，回家了。哎，这个是啊，这是我买的那个烧烤架吧，折叠的。拿2条鳗鱼放上面，然后烤。可以，这还行。一会儿这样，你帮薇姐，先把鳗鱼搞出来，然后你就帮我把那个调料瓶有什么，我想给它换了，太丑了。好，我要把那个卫生间的这个给它装起来。老板喜欢泡澡，我要给他安一个泡澡的东西。你给老板买的是吧？是啊，我买了一个那种画眉毛的笔，你把这个拿来，我给你看。哦，这怎么画哎？这太粗了吧？它就这样，就顺着你的眉形。靠谱。哎，他这个还好一点，是吗？薇姐，拿你试试。阿姨画眉毛技术好，给你试试看看，你行不行？他应该是这样子。轻点。哎呦，你别给我画成蜡笔小新了。你试试看。真的不靠谱啊！画一半，你这给我画这个，它要往上。哎，往下。你们2个笑的啥呀？给我画。挺好看，这边看，别动啊。有点成功了，再给你画啊。你看看，照镜子看，还可以啊。薇姐，你看这。这样子就这样就像。还行，我练几次，到时候给你们再看靠不靠谱啊。好了，你们先搞鳗鱼，一会儿张阿姨帮我洗，对，然后我先去装一下那个浴室的东西。来帮我一下。干嘛？要装东西吧？是，当然我已经装好了，你就来看看效果。看看啊，好。哇，搞得这么有仪式感啊！这我就想放一点弗洛伊德的花什么的啊，然后再放2杯饮料上去，对吧？红酒啊啥的。是红酒啥的，是吧？是啊。啊，可以。可以吗？可以。你觉得可以吗？可以。这个蜡烛的味道怎么样？这个是那个画眉的。这个是独角兽的是吧？是啊。可以。然后你看手机，你觉得？我觉得行。可以吗？很有氛围感吧？这泡澡是不是很舒服？这香薰就不用放了，香薰不用放的，就放那个蜡烛就挺好。放这儿是吧？然后要泡澡的时候，拿着，这还可以放手机啊？是啊，还放 iPad 放手机的。啊，再给你搞杯高脚杯饮料，你看看。把我的手机放上去。我们俩一起。啊，可以。喜欢吧？喜欢。悄又穿你望眼里绕，时间像蓬勃的青春般奔我感觉还是搞那个瓶子放起来好看啊。对，是的，利索。哇，搞了这么多啊！可以。那今天晚上吃烤串，我觉得这炉子我们得该上火了。对，要先慢慢烧燃，不然又跟上次一样等很久。我找老板出来帮我的，老公。你帮我搞一下那个，就是那个炉子。这个会消防报警吧？会的，所以我想把它拿到阳台去，你帮我一下。有没有夹子先夹一下？不会，它只要分开，它烟就少了。那冲难烧是吧？我怕家里面一会儿难闻，很小心。没啥事。对。哇，老公，你这是放烟花？你看这火力不起来了吗？啊，是啊。是。看他们的鳗鱼要不要拿过来啊？一起拿过去烤了算。放这里啊。好。拿个桌子来。那我们把烤串也拿过来，一会儿串好了。烤鳗鱼了，加油！老板烤鳗鱼，我们今天晚上难道要在阳台吃饭吗？没事，烤完以后到进去吃啊。哦，好。来，就这样烤啊。为什么没有变成金黄的？不是，它要来回2轮，它你如果1轮就金黄的话，它就太焦了。它慢慢就2边轮流来烤，知道吧？原来吃饭上都这么专业啊！那是，
把它这样扇一下，它火力就变猛了啊。那烤了可以加速。哎，你把这个按住，把底下掐起来按住啊。拿起来卡在上面，拿起来。我不会搞，哎，怎么办？哎，对，卡上面来。卡，我眼睛近视。拉起来，整块拉起来，整块拉起来。整块拉起来。我不会弄怎么办？要不我拿着这样。拉起来，拿起来，把整片都拿起来，都直接拿上来。整片拿上，整片拿，对，拿上，提上，哦，提上，不小心穿它了啊，这样夹住是吧？提上来，然后卡到上面来，对，放上面来，就放在上面就，对，放，哦，可以了，好吧，可以了。还好有一点点基本的动手能力，你看这种感觉就出来了，哇，是吧？我故意拨慢了腕上的手表，恰巧有春雨往眼里绕。来，你还要熬一下汤哎，因为它好像不够浓，不够浓，一会儿出来可能没那么好。还有浓一点，你就给它熬，就熬，我再搞点酱油。失去的同时有旺仔还躺在这里，旺仔也要吃鳗鱼，哇，阳台都烟雾很大哎。你还以为这个家里面着火嘞？1、2、3，哇，哇这里烤焦嘞，没事，有一点焦很正常我就喜欢吃焦的。啊，拿进去，我拿进去，好的，好，冲过去，冲，速度要快，冲，快冲！哎，来了，哎呀，消耗一下。好了，好，你先拿叉给你。哇，可以，要快速旋转啊！好，熟了。下一波，快，老板这烤这么快，下一波，哇，这个烤，你这烤太快了吧？我都感觉都有点不敢吃。好吃的。哎呀，来，哇，这趁着哇，这鸡是我拿一个，我怕我吃大了一会儿胃难受。剩下你们2份。好，我2份。来，咱姐尝一个。尝一个。来，尝一个。好吃。香啊，香。可以。哇，来，你来，给你鳗鱼了啊！来，鳗鱼准备好啊！鳗鱼，老公来，老公来上。微风轻拂过你的发梢，骑单车载你去咖啡馆闲聊。来了，薇姐来，超级香。鳗鱼快好了啊！鳗鱼快好了。原来还有一个啊，最后一个了。过来，来，等，来上。可以了，来，还有吃饭去嘞！噔，可以了，大菜完成了。要剪的要用剪刀把它剪一下。哇，好脆啊！哎，可以了。哇，好丰盛啦！吃饭之前感谢一下，感谢老公。不好意思啊。你还看到没有？感谢你呢。来吃，快吃。可以了啊。好吃。老公鸡翅很好吃。接在这里，吃不了。我们要不要喝一个？来，老公辛苦了。来，薇姐啊，你们辛苦了啊。老板辛苦了，老板辛苦了，老板辛苦了，这个老板我们的，好来。我把这个。